首先，我先水彩技法的一个工具做一个介绍。这是目前我要在这个短片当中呢，要画的这个水彩技法里面必须要有的基本工具。那我们来看一下简单的介绍。这个是调色盘，那它通常会用这个颜色挤在这个小格子里面。那我会把它分成软色系跟冷色系，还有无色彩。那我现在目前用的这个透明水彩颜料是属于那个艺术家专用的一个水彩的一个颜料。那它这个也是新研发的一个配方。然后也会准备一些抹布，还有美工刀，还有老人牌的留白胶、麦克笔。在使用之前呢，可以摇一摇。然后铅笔，铅笔的功用是要画打稿用的。那我都是用这个有2个骑士的一个牌子，铅笔素描，然后猪皮胶，然后再来就是纸胶带、橡皮擦。那我也会用到水彩笔的话呢，就是用到大中小。那目前呢，使用的水彩笔呢是鼠毛的专业水彩笔。纸张呢，我会使用水彩纸专业纸张 Artis 还有宝红纸张，它有分粗、中、细。这是水彩专用纸张，还有一个调色用的清水水盒。这就是我的基本工具。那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咯。